各位朋友，大家好。刚才看到郭文贵先生在他的推特上公布了一份中共19大政治局名单，因为已经有不少其他媒体也公布了各种不同版本的19大名单，为了区别呢，这里就称之为郭文贵版19大名单。我们知道郭文贵先生啊，他跟中共高层有特殊的渠道，所以郭文贵先生这个名单啊，比起一般的外媒啊，应该说更加可信的。虽然说啊，郭文贵先生啊对这个名单有个说明，他说如果19大结果有变化，文贵概不负责。这个呢，当然也是可以理解的，因为任何名单嘛，你在公布之前的最后一刻都有可能发生变化。郭文贵版的19大这个名单啊，与其他名单的最大不同之处就是说，这里面习近平成为中共中央主席，不再是总书记了。也就是说，这次19大上，中共的最高领导人改成主席制了，不再是总书记了。我在前天的武警司令撰文《真要搞主席制》这个视频中间呢，也对19大要搞主席制啊，又感到有些预感。因为在19大之前这么敏感的时刻啊，一个武警司令出来大谈主席制，应该不是空穴来风的事情。主席制的特点啊，就是主席拥有一票否决权。现在的党书就是总书记啊，他只是政治局常委会的一个召集人，其他的常委啊，他这个和他的地位都是一样的，投票他也只有一票，最后的决定呢，是按照政治局常委多数人的意见来做出的。党的总书记，你不能否决政治局常委做出的任何决定。可是党主席就不一样了，他具有一票否决权，也就是说，他可以否决政治局做出的任何决定。这样一来呢，习近平行使权力就更加不受体制的约束了。或者说，他就更加具有独裁的权利了。根据这个郭文贵版的19大名单呢，这里呢，19大它只设一个中共中央主席，不设副主席，也就是没有副主席，只有一个主席。这样呢，习近平这个主席的权力当然就更大了。基本上，从这个名单我们可以看出来，今后啊，对一些重大的事情，可以说是习近平一个人说了算了，他就不需要再召开什么常委来做集体决定，可以一个人说了算。郭文贵版的19大名单中啊，他保留了政治局常委，而且呢，政治局常委的人数呢和上届一样，还是7个人。这可以说是习近平的一个高招了。因为他既然改主席制了，如果你把常委制也都取消了，这样大的变动啊，可能不少人他接受不了，所以呢，他只改主席制，不改常委制，这就让很多人他可以接受。不过呢，主席制这里是关键了，你改了主席制之后，你有没有副主席，那么常委啊就变成一个陪衬，多几个人少几个人问题都不大，他都是习近平可以一个人说了算的。我本来啊，预想19大的政治局常委会改为5个人，不过呢，这个是在总书记体制的前提下。如果还是过去的总书记体制，那么你7个政治局常委啊，总书记不好控制，你改成5个常委就比较好控制了。不过现在习近平改成主席制之后呢，常委变成了一个陪衬，所以有7个常委也没什么问题。除了习近平之外，其他6个政治局常委分工是这样的：李克强国务院总理，汪洋全国人大委员长，韩正全国政协主席，胡春华中央书记处总书记，中央党校校长，国家副主席，中央军委副主席，栗战书中纪委书记，国家监察委员会书记，陈敏尔国务院常务副总理。在这个里面啊，全国人大委员长和全国政协主席啊，都是职务很高但权力很少的名誉性的职务了。让汪洋和韩正这两个非习近平派系的人担当啊，也是比较让习近平满意的。
那么，中纪委书记和国家监察委员会书记，这是这个常委里边最具有实权的两个职务了。他由习近平的亲信栗战书来担任。李克强担任的国务院总理虽然也是有实权，但是呢，习近平的亲信陈敏尔担任国务院常务副总理，就可以大大的制约李克强的权力，甚至有可能啊架空李克强。胡春华的角色啊就比较特殊一点，因为他担任的职务比较多了，其中这个中央书记处总书记和中央党校校长啊，他是主管党务的。国家副主席又是主管政务的，中央军委副主席呢又是主管军务的，似乎这个胡春华是党政军他都要管，都要过问了，但他又是一个都是副主席这么一个职务，叫做上不接天下不接地，所以呢，胡春华今后要扮演一个什么样的角色呢？我们还要继续观察，现在还无法肯定。那么，郭文贵版世纪大名单的第二个看点就是王岐山完全退休，不再给王岐山保留任何的职务。现在很多王家子弟兵啊，他继续鼓吹王岐山要继续留任常委，还要担任总理或者国家监察委员会书记之类的吧。现在看来都是他们这些人的最后叫嚣了。王岐山全退本身就意味着王家子弟兵鼓吹的那些什么习王联盟根本就不存在了。更不存在所谓习近平离开王岐山就不行了，而且呢，王岐山全退，他变成普通的党员，也就失去了权力的保护伞。那么他以后想要避免对他的清算，这就变得比较难了。当然了，目前呢还是不会很快处理王岐山的，还要等一段时间。另外，郭文贵爆料的另一个主要人物孟建柱，似乎他也是全退，也不再担任任何职务了。郭文贵版十九大名单的第三个看点呢，就是习近平的亲信担任的一些主要的职务，比如中央组织部部长陈希，那是习近平在大学上学时候的同宿舍的同学了。中央军委主席张幼霞，那他从小就跟习近平关系比较密切，他们两个人都是红二代嘛。张幼霞的父亲张宗逊和习近平的父亲习仲勋啊，他们曾经在陕甘宁野战军，他们就搭档过。当时张宗逊是司令员，习仲勋呢，他是政委。那么另外呢，还有这个黄坤明啊、蔡奇这些人呢，他们都是习近平后来在福建和浙江的旧部了，都是习近平的亲信。中央政法委书记郭声琨虽然不是习近平的亲信，但呢，郭声琨他和其他派系是保持一定距离的，而且呢，一直对习近平也保持一种效忠，所以这个郭声琨他当中央政法委书记啊，是大家都可以认可的一个人选。在中央政治局当中啊，其他一些人虽然不算是习近平的亲信，但也没有反习近平的人，所以说基本上这个名单啊，可以算是习近平可以接受、比较满意的一个名单了。我们再看一下中央政治局委员的保留率，因为每届党中央不可能100%全换新人呢，总要保留一些上一届的干部，他来保证这个政权的连续性。如果保留上一届的干部越多嘛，就是权力格局变化就越小，所以他的权力啊就越稳定。相反啊，你要保留上一届的干部越少，那么权力格局变化就越大，那么权力相对就不稳定。现在啊，中共政治局委员有18人，其中孙政才已经被开除了，所以只剩下17个人。那么在这17个人当中啊，因为年龄的原因，有7个人啊，他们要在十九大上退休，剩下的10个人呢，他是有可能连任政治局委员，甚至有可能升任政治局常委。这10个人是啊，栗战书、王沪宁、刘奇葆、汪洋、赵乐际、胡春华、韩正、李源潮、张春贤和孙春兰。那么这次啊，栗战书、汪洋、胡春华和韩正他是升任政治局常委。刘奇葆、赵乐际和
春兰啊，他保留了政治局委员，出局的只有王沪宁、李元朝和张春贤他们三个人。所以说呢，这次中央政治局委员的保留率可以说达到了70%，应该算是一个比较稳定的权力格局。这出局的三个人当中，李元朝和张春贤因为负面报道都比较多，所以他们出局啊也不算意外。那么意外的是王沪宁出局，因为王沪宁啊一直被大家看成是中南海的首席智囊了，所以他出局大家会比较感到意外一些。这个呢也可能是王沪宁他自己主动要求退出政治局，避开政治斗争的漩涡。因为王沪宁他是一个纯粹的文人了，他不想就是过分陷入这个政治斗争中去，激流勇退呢也未必是一件坏事吧。还有一个人物刘鹤，目前啊他是中央财经领导小组办公室主任。在前几年啊，刘鹤曾经是习近平很重用的那么一个人物。这次呢，刘鹤没有进入中央政治局，只是成为中央书记处书记，也算是一个意外吧。当然了，这个郭文贵版的十九大名单呢，并不是最后的十九大名单了，估计十九大之前还会有什么样的变化。但是呢，不管怎么变化，这个郭文贵版的十九大名单中取消总书记、习近平成为中共中央主席这件事情，应该是确定下来的，不会再变的。好，今天先说到这里，再次感谢各位朋友观看我们的频道，谢谢大家。